判别式是什么？判别式是什么 ？B 平方减什么 ？AC 等于什么？等于多少？还在大于零。我已经从双趋要到抛物了。等于零。等于零。等于零。请问这样，我跟你讲啊，方程式都一样啊，来，都一样是这个东西。我们看一下，看这里，看这个题目啊，看这里。你们等下，你们那个讲义要印的，讲义要印出来，讲义知道吧？这一份印了哈，在第几页？第几页？第几页？有没有一页数哈？来，这个多少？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同学，我们看一下，底 y 多少？底 x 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 a 分之多少 ？b 加减根号什么？减 ac。请问里面变多少了？刚刚现在变多少了？是不是零？请问你几条线？等于多少？就 a 分之 b 而已，就一条线。另外一条怎么办？我们把它叫什么？我们把它叫就是 c， 对不对？一条怎么办？讲义的话是什么？第三等 x 就好了。请问你怎么立？你在算这种变数变换的时候，你就有个条件，什么条件？转口表可不可以为零？不行。不行，只要那个不为零就 OK 了。他给你这条线，另外一条线怎么样？因为它事实上那个题目的方程式，它只有一个特征曲线。请问这方程式是谁？你们将来就会学到是什么？热传方程式。什么问题吗？那如果把一排定跟那个定一样，会有问题？有问题，因为你没办法算，你要两条线，对。但是你的 information 在这里，你令它跟它一样，你后面这东西就算不出来了，可以吧？好，这个问题问得很好，有人敢问他问很好，还有没有什么问题？好，他敢说他把它跟他定成一样，这样可不可以了？好，我们来看题目，来，我们看直接看题目哦。我们直接看题目，来，请翻开你的讲义的那个，我们来看那个我们来看题目，来。来，所有人算这一题哦。我为什么讲这个方法？讲这个方法的原因是因为这个方法它 cover 的题目非常多，而且我看过绝大部分比较，在跟他玩啊，认真一点，上课不专心在跟我要加头发。这个方法呢，其实它是给你一个全面的。我们有一个概念就是说，我们是不是所有的方程式的题型一定可以转成标准式？这样可以吧？所以我们到时候我们只要解什么，是解成标准式的题目就好了。所以我们大概下礼拜开始，我们就解3类方程式。我们用什么解？我们用专门叫分离变数法。分离变数法用到什么？用到什么技巧？就是我们学的傅立叶级数。我们下礼拜考试还要考傅立叶级数哦，请你不要放弃了，不要就直接把它忘掉了。傅立叶级数非常重要。我们上次容易没有考，什么没有考？那个 sin 跟 cos expansion 没有考，半幅展开没有考，知道吗？我会把题目给你们。我今天给你一个半幅曲线。我今天给你绕有，对不对？我今天可以怎么展开？我是不是可以这样子？我是不是也可以这样子？哪个是 cos？ 这是 cos， 这是谁？这样会了吧？好，题目在这里哦，开始写。有多少？好，把它换成标准式开始算，换成标准式。所以我考试的时候可能就叫你换成标准式而已哦。开始算啊。我叫你换成标准式啊。那我这时候可能叫你让你手解，知道吗？就要换成标准式而已。然后，当然，如果是解的话，也可以算。不要我跟你讲解怎么算啊？它的解的话，在下一题；它解的话，在下一题。可能来不及了，我们直接算下一题好了。
这一题你们去自己算好不好？这一讲义有知道吧？这一讲义是不是有？讲义有没有？讲义有没有在讲这一题？有哈。我们现在直接算下一题好不好？我们因为我们时间来不及，我们要直接算下一题。我们算这一题，来看这一题，直接看这一题。好，所有的人算这一题，所有人等下先这一题算，开始算。那个所有的人算那个1、4是这一礼拜，哎，写错了，应该少一个4，是不是？这边少一个4。好，对，所有人算这一题开始，把它换成标准式，然后这里是可以求解的，这里是可以求解的，这里不能求，这里可以求解。对，下面求下面这个。那个方法呢怎么样？公布在黑板这里，就是这是一个公式。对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我跟你讲啊，就是说所有的我们现在讲的东西都是从哪边来？从这里来，1、2、3、4、5这个公式来的。这个公式你一定要会推，知道吗？我会考这个公式的推证，我就是考这个。我跟你讲题目了，这个公式我叫你推，叫你证明，你把它证一遍，自己把它证一遍。有不会的赶快把它学会，真的不行再找我，知道吗？可以吗？我下边要考就考第一题就考这个。我让你证明这个，就公式直接就丢在上面给你了。好，就是让你推，让你证明这个啊。这个东西你应该把它背起来，这个东西你要把它背起来，知道吧？这其实蛮好背的，你看它有规律，其实它有规律啊。你们就是要背的，就直接写答案，还是要推，我会给你那个换体公式啊，你们是叫换体是吧？就我给换体公式，我给你换体公式让你去推，知道吧？那不会很难，自己练习一下。刚刚哪一个？这一题，要算这一题。卡西等于多少？来，所有人看这里的，来，那个底 y dx 等于多什么？来看这里啊，第一个求什么 ？c 跟什么 e 塔，这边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来下面这个，然后底 y 等于多少 ？dx 等于多少 ？a 分之 b 加减根号多少 ？b 平方减 ac， 请问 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啊 ？a 等于多少？不会的举手。以后考试 A、B、C 有分数，知道吧？如果写 A、B、C 你有分数哦，给你5分好了。B 等于多少？2。C 等于多少？如果你只靠这些分数，你还是会被当，知道吧？到期末你还是会被当，因为你太容易满足了。C 等于多少？4。所以等于多少？1、2加减啊，4减4等于多少？2。所以怎么样？这样就15分没有了，这样子才5分而已啊，搞不好像给你3分就好了。所以那个底 y 等于多少？2倍的底 x 怎样 ？y 减2x 等于多少 ？c 对不对？那另外一个呢？另一个多少 ？e 塔等于多少 ？x 好，所以因为这边开始算了哈，来。我把这个擦掉，把刚才那个数字都擦掉，把这里擦掉。这个应该很简单啊。我现在跟你讲的是那个解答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只有什么？就这3个而已嘛，所以这2个不理它，直接算这个好了。对吧 ？cx 等于多少？-2 c 塔 y 等于多少？1 e 塔 x 等于多少？1 e 塔 y 等于多少？0，看到没有？这样算的时候就很简单了。来，这边多少？这边多少？4，对不对？哪一个 ？e 塔什么 ？c。哪一个？哪边错吗 ？c 左上怎样 ？y 减2。没错 ，y 减2x 啊，所以是 x 是-2啊，不是吗？对 y 是常数。不是啊 ，c 不是等于多少？-2x 加 y 吗？所以 cx 不是等于-2吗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什么要卡住了？好，这边是4嘛，对不对？
这边是4，然后这边多少？这边是-2，然后这边是1，这边多少？1的平方，这多少？0，0，0，0，不用算，都是0，因为都是常数嘛，常数要维持都等于0嘛，对，可以吧？然后这边多少？-2，负2对不对？我这多少？这等于0嘛，这是0嘛，然后这是1嘛，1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是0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是1，这个是0，这个是0。好，最后得到什么式子？我得到 u(x(x) 等于多少？4倍的 u(c(c) 加到减掉多少？然后所有人帮我把它带进去算啊，我就不算了，我要点名了。这边是多少？减-4嘛，对吧？这边是2倍，这边2倍不要忘记了。然后加 u 一塔 u(x, y) 等于多少？负2倍的 u c c 加 u c 一塔加好，这边没有。u y y 等于多少 ？u c c 好，同学是等于这个式子啊。请问这4个式子有没有写出来？可不可以啊？可以啊。好，那我们这样乘进去啊，乘以多少？乘以1乘以4乘以4，好，把它加起来，开始。把它加起来，快点，答案你都要跟我讲一下。好，点名了。好，等于 u。没有前面没有数字吗？就1啊。真的？出来答案等于多少？请说。我可以令一塔等于 x。好，为什么可以令一塔等于 x？ 好问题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为什么可以令一塔等于 x？ 因为简单。因为简单啊，你当然可以令一塔等于 x 加 y 啦，或是等于 y 之类的。但是因为，就是说，在这个抛物线的题型的时候呢，它只可以给我们一条特征曲线，因为题型就这个样子嘛，另外联系等于0嘛。另外一条事实上就是说，你可以随便取。你等下会注意到，我们等下会注意到那个，我们看一下哈。你等下会注意到哈，你这条曲线呢，像你刚才然后请问一下，我们先看，我们等下回答这个问题啊，我们先看这个答案。请问一下，写下来这个答案等于多少？这边可以查到，这边答案等于多少？答案是多少？有没有算出来？这也是下礼拜考试可能会考的第2题哦。快点，答案等于多少 ？u 多少？一塔对。一塔 u 一塔等于0，这个跟刚才那个是不是很像？我们刚才是什么？我们刚才是 u 卡西一塔，对不对？对。这个你要背哦，好，这个你要背，注意看一下。u 多少 ？u 卡西一塔等于0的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 f 什么？卡西加 g 多少？一塔，这是它的等于多少？等于 u， 对不对？那这边等于怎么算？等于多少？partial u partial 一塔等于0，对不对？同学这边看一下 u 一塔 partial 一塔等于0的答案是多少？有没有谁会 ？f 多少 ？f 多少？卡西，对不对？偏微分出来之后，我们以前学过 ODE 的时候，我们讲过，积分的时候会有什么？积分 ODE 是什么？积分什么？常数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 PDE 是什么？我们是积分函数，记住了这个观念。我们出来是积分函数，为什么？因为函数本身是包含常数的。那因为函数的原因是因为你有2个变数嘛，所以你这个东西对 x 微分偏微为0的时候，你出来的东西可能就是 y 的函数，听懂意思啊？而不只是常数而已哦，而是它常数是 y 函数的一个什么特例？了不了解？了不了解？讲这我听得懂哦。所以这个东西出来答案等于什么？
它对异塔微分等于，所以出来它是不是卡西的函数？是不是啊？所以怎么样？所以那个我们出来的答案是什么？我们出来的答案就是看一下，出来就是 u 就是什么 u 什么 u 异塔等于多少 f 的什么卡西？那问题就是我不是要求 u 异塔，我还要求 u 嘛？所以什么意思？所以是 partial u partial 异塔等于多少 f 多少卡西？然后看一下。看一下没有 ？OK 好，没错，这样是对的。好，所以等于多少？底 u 等于多少？底 u 等于 f 多少？异塔的底卡西，所以怎样？积分。所以我出来等于什么？我出来就是 u 等于什么？卡西异塔等于什么 ？f 的什么？卡西异塔加什么 ？g 的什么？异塔。所以结论是什么？结论是你的 u 异塔等于你的出来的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 f 的什么？卡西异塔加 g 的什么？g 的什么？卡西。听得懂吗？这东西是这样来的。这个解就是它，这个解是它。不信的话，你对它微分2次看看，你对它这个微分1次，得到什么？得到这个东西。听得懂吗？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你这个东西还有这个东西嘛，你还有个这个对异塔的积分嘛，所以你会得到什么？你会得到一个这 f 卡西的异塔，是这样来的 ，f 卡西异塔。你们的讲义有啊？你们讲义有，所以这看得懂吗？来再讲一次吗？要不要讲一次？好，再讲一次。这边擦掉好了，看一下。F 那个卡西异塔这个应该没问题的吧？卡西异塔那个 OK 的哈，就是前面这个 OK 吧？这个 OK 哈，这个 OK 哈，后面的可以吗？再讲一次啊，来，先 U 卡西异塔等于答案是什么 ？F 多少？卡西加多少 ？G 异塔？请问这位不 OK 的举手，这个可不可以？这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后面可以。然后我们看这里。然后你现在得到的答案是什么？答案是 u 的多少？异塔等于，跟刚刚不一样。这个是2个，这个是1个而已。好，那这东西怎么解？那我就是变成什么 ？partial u 异塔 ，partial 异塔等于这个简单嘛，对不对？刚才看过了嘛。这出来解是什么？出来解是不是 u 异塔等于多少 ？f 的什么？卡西，是吧？你不信的话，你把它微分嘛。为什么？因为 partial。底 u 异塔等于多少？0的底异塔积分等于多少？我讲过，出来是积分常出来积分函数，是积分函数就是它嘛，所以就是什么 u 的异塔等于多少 ？f 的卡西，对吧？好，接下来再一次，接下来是什么？接下来是那个u 异塔等于 f 卡西的时候是什么意思 ？partial u partial 异塔等于 f 的多少？卡西，对吧？这样可以吗？这边 OK 吧？到这边可以哦。好，那接下来是什么？是不是底 u 等于多少 ？f 的多少？卡西的底异塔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你出来还是要有什么积分什么函数？所以积分这个东西它本身是一个跟它没有关系的，是出来是不是有像这是不是有点像常数？是不是可以提出来？是不是变什么？是不是变 u 等于什么？ u 等于什么 ？f 的多少？卡西多少？底异塔，这出来是等于什么？是异塔，对吧？所以这个出来就是异塔的意思。然后加到 h 的 g 的什么？卡西，所以答案就这里。所以这个出来答案就等于什么 ？f 的什么？异塔加 g 的什么？异塔。这两个抄起来 ，in case 不会用背的吧？这样可以了吗？我推导在这里，推导在这里，哪边有问题请举手。哪边？这里，这个 OK 吗？这 OK， 这里的话，请问这个东西对他来讲，这是不是跟他无关？可不可以设个常数？可以把它提出来？
这等于什么？这边再写一行好了，等于什么？等于F 到卡 C 1亿塔，请问这个东西等于谁？这是1亿，这等于多少？出来是不是等于就是1亿塔？是这样来的、啊。然后这边还有个积分常数啊，这常就是举卡 C 啊，因为这边还有个积分常数嘛，是吧？这样可以吗？所以这两个式子的积分结果等于这两个，请你把它千万牢牢的记起来，你把它记起来。那简单来讲，这是什么解？这是谁的解？双曲。这是谁的解？抛物。这是谁的解？抛物。然后那个比较不好意思的是那个椭圆啊，椭圆解比较复杂。有兴趣我再跟你讲，我们椭圆可能就不讲了，椭圆比较复杂，但椭圆还是有它的解，知道吧？但是这三个解呢，我们在下礼拜开始就会密集的跟大家讲这三个解。我们现在讲的这叫什么解？请问这叫什么解？这叫什么解？这叫通解。这叫通解。什么叫通解？它这种文章给你什么？它只给你解的形式，有没有给你解的函数？它给你解的形式有没有给你解的函数？没有。什么时候给你解的函？什么时候给你解的完全的函数的那个形式？就是形式也有，函数也有。什么时候给你？我还要加什么？加边界条件。然后你的观念 ，BD 的边界条件非常重要，非常重要。为什么？边界条件一变 ，PD 马上就变了。所以 PD 的边界条件是非常重要的。OD 没那么重要。OD 不会说边界条件变，你的解就变了，懂吗？可 BD 会，这观念你一定要有 ，BD 会，可以吗？好。现在这一题这样可以了吧？这一题这样可以了吗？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教你们解几个集中解了2种，一种是什么？双曲，一种是什么？抛物，可以吧？然后那个标准式的题目呢，请大家现在开始解一下，好不好？现在开始解一下，有空的话，那个，你们把那个什么，把这一题解一解吧，同学，现在开始把这一题解一解，这一题把它解一下。上面这一题只能解成什么？标准式而已，没办法解到解。唯一可以解到解，现在只有这2种形式。同学注意哦，我们现在唯一可以让你求解就这2种形式而已，其他都只能求到标准式，没办法求解，可以吧？这样知道吗？知道吧？好，请问。我尝试把这个观念跟大家讲清楚，因为这是一个很好、很 powerful 的方法。就是你这个方法会的话，我到时候再跟你讲拖动方程式，讲什么求 DM solution， 你会觉得那个非常简单，因为那就是 piece of cake 而已，懂吗？这样了解吧？好。你们现在所有人算这一题了，然后这一题会考。我们下礼拜考试的时候就有几题是，这个证明一定会考，知道？这个证明一定会考，证明一定会考。那就是我就不用再写题目，这个你要自己会学怎么证明，你不要只给我把式写出来，式我已经给你，你把那个证明自己想办法把它推一遍了，可以吧？然后你现在，然后讲的就是怎么推标准，怎么推标准，变成标准式，怎么推标准式，知道吧？今天讲的东西有什么问题吗？李新伟有没有来 ？OK。李宇轩、刘宇涵、赵成军、吴玉坤在，郑达奇、林宇佑。黄哲豪，黄哲豪没来。谢元玉，
薛远玉、蔡小安、黄明清、郑国任、杨俊敏、郑君哲、周鼎、周荣儒、张凯翔、杨宏斌、曹真、赖伟毅、吴玉宏、林奇伟、王子维、吴冠贤、杨凯成、张硕成、王辉伦、王伟宇、肖凯翔、肖凯军的，肖凯军，陈彦博，陈彦博有来啊，王义祥、何玉文、王浩明、肖梦杰、刘世博、陈柏翰、何坤宏、姚传伟、林晨生 ，OK， 汪林阳瑞、王浩宇、陈立航、孙海涵、林玉成、陈正德、王子阳、陈柏霖。